记得跟二维码，大家可以扫一下，加我好友。来喽，开始喽！三二一，还是露出了二维码。嗯，哦，舒克贝坦，你们分得清哪个是舒克贝坦吗？我不是在感觉怎么有点瞧不起大家的感觉。舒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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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开飞机的舒克，所以他是舒克。周深采访来了，看完周深的最新采访，真的好喜欢。周深全程的表达清晰流畅，观点明确，有深度。他用最朴素的话表达着大道理，态度诚恳，话语亲切，让听者完全感受不到被稿的感觉。我说一句，周深太牛了，不过分吧？你会觉得咱们中国动画一路走来真的还是挺辛苦的，因为有的时候我也会刷到很多那些算是记录片段吧。我印象很深，一个是刷到葫芦娃的作者的纪录片段，就说当时要做一个那样几分钟的动画，其实是非常非常辛苦，需要非常非常多人员一起去完成，但当时根本就没有那么多人，所以是所有的前辈老师们他们熬夜通宵去一个一个个画，你就会觉得一路走来是多么的不容易，然后就会又想到这首歌曲里面他写的歌词，就是我们送你一片朴素，送你一片所有的美好的，希望我们去互换礼物。我觉得互换礼物是我很喜欢的一个节点。我觉得我们90后啊是很幸福的一代，因为我们看到了很多优秀的动画作品，然后也有很多现在正在制作优秀的动画作品的也是90后，就是我们是又接受到了礼物，又可以用自己的能力去赠送这份礼物的一代，所以我觉得90后是很幸福的一代。我觉得有很多人会因为了不同的动画作品去听到了我的声音，这个对我来说是以前不敢想的事情。如果我有机会去用自己的声音去参加到一个动画电影里面，希望自己可以担当好它里面的那个功能性，自己很幸运可以去做这件事情，希望某一天可能某个时间点，在某个城市某个地方的你听到了我为某个动画作品演唱的歌，然后去看那个动画作品，我觉得这应该是我非常幸福的一件事。中国动画一路走来确实有很多的不容易，我们的童年也多多少少接触过一些动画，他们给我们的童年记忆留下了多彩的画面。就像周深说的，动画有其朴素的表达，独特且真挚。一幅时光远去留下的朴素，给你一抹满身泥泞才有的鼓舞，给你一场破茧化蝶换来的前途，让妹妹月空的我们交换礼物。哇，我真的很喜欢董玉芳老师写的这个词，给你一生，给你一幕满身泥泞才有的鼓舞。好啦，我记不了词了，但是我真的很喜欢这个词。我不是礼貌性的夸这个词，我看到副歌的时候还是很感动，在水边真的还是很感动的。画出生动的人物，给蓝天，你们想听什么歌啊？给云朵画上舞，在天边在路上画出命运的起伏。一阵人们都说三十而立，出道八周年的歌手周深交了一份怎样的答卷呢？周深生日直播关闭所有打赏通道，连唱56首单曲。9月29号对于普通人来说是一个普通的日子，但对于周深的粉丝来说却意义非凡，因为9月29号是周深的生日。当天他的工作室在0点准时发布海报庆祝他的生日，周深本人在社交平台的评论区与粉丝互动，纪念这个重要的日子。全网所有生米开启狂欢模式，全员为周深送上生日祝福。不出所料，仅在微博热搜话题中，周深生日的日阅读量就高达2.9亿，这还不算其他平台，如果全网加在一起，只能用数不清来形容。不像其他流量明星，生日那天只拍几张简单的自拍来忽悠粉丝，而周深则开启了生日直播，和全网喜欢自己的朋友一起过30岁生日，为舞台而生。在粉丝眼里，他是正能量的化身，
一直照耀着我们。整个直播时长4个多小时，比一部电影还长。他能在百忙之中把大部分时间奉献给粉丝，可见他对粉丝的重视程度。8年来，越来越多的人认识并爱上了这个宝藏男孩。周深的成功不仅仅是因为他先天的资质，更是因为他后天的毅力。周深在生日直播过程中没有华而不实的商业套路，只有真挚真实的感情。周深又穿上了经典的白 T， 素颜出镜，一上来就哄堂大笑，称自己终于成功开始了个人直播，然后也没有废话，接连为粉丝唱了多首单曲。无形中很多路人听到了周深扎实的唱功。从周深的口中我们可以知道，为了这次直播，一个人在家准备了一个晚上，调设备调到4点。对此很多粉丝表示，就算周深一首歌都没有唱，光是和我们简单互动就很满足了。然而周深的直播间就完全不一样了，之前的现场演唱会已经深入人心，一路关闭打赏模式，一口气唱了几十首单曲。每次唱完单曲，脸上都会露出迷人的笑容，秒变喜剧演员，贡献了很多经典的表情包。有意思的是，他还得到了很多近期要过生日的朋友，并且直言我们一起过生日吧，戳中了很多粉丝的泪点，让我们和偶像一起过生日。对于粉丝来说，人生最幸福的事莫过于此了。白色 T 恤上的蛋糕正是周深为粉丝和朋友们准备的，然后他边敲边唱，说着祝你生日快乐。看周深直播比看综艺节目更精彩，如果你看不到最后，你永远不知道周深下一步会做什么。周深的歌好听，搞笑，俏皮，他是一个很平易近人的人，他的性格很好，很温柔，对粉丝超级好。没事的男人是大了没什么自装，100年前你不是你，我不是我，被爱时的男人是大了本来没花，100年后没有你也没有我。好好听哦，他们这些歌。天的我借来吹吹，却吹起人间烟火。天属于谁的我借来欣赏，却看见你的轮廓。都是因为一路上那日曾经放纵，再睁开眼，只看见沙漠，哪里有什么？